在我们正式开始之前呢，我想邀请大家来聊聊，对，你是否使用任何的 AI 工具？OK，那我们现在是开这个聊天室，所以大家可以进聊天室，告诉我你是否使用过 AI 工具？那你使用过哪些 AI 工具？好，帮我们列一下，然后不要聊天。在大家在踊跃的回答之前，对，给一些回馈贡献之前呢，我先大概的简易去定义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AI 时代新跟上了吗？好，那我们都知道说，从2022年年底 ChatGPT 出世之后，那问世之后呢，就代表我们正式进入了所谓的 AI 时代。那有接触过AI 工具的朋友们，应该就非常的有所感。好，就是说，我们不但 AI 可以帮我们处理很多的文字啊、图片啊，甚至它可以成为你的个人的助理，来管理你的生活。好，例如说，告诉你今天要记得带伞啊。好，然后回家之前就先帮你开好冷气。OK，那甚至再更深入一点的话呢，可能它会试着照顾我们的情绪。那我相信有很多朋友一定有听过，有一种 AI 呢，它是可以模仿你去世的亲人。他的样貌、他的声音，然后陪伴着你跟你说话。好，那所以相对来讲的话呢，AI 的一个时代，从2022年到现在2024年8月，它的发展速度已经超乎我们的想象，非常的快速且多变。在这样的一个时代，我们该怎么样去安住自己的心？可能会感觉到特别的焦虑啊，等一下，我们现在就觉得有点紧张。好，那所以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潘布丹杰。好，那潘布丹杰是创股中心的总监啊。那大家对潘布丹杰应该很熟悉，但是您对他的印象是什么呢？那我对潘布的印象就是他是大宝房的翻译，对，或是创古仁波切啊，这传承思想的翻译，还有就是潘布他本身呢有这个商学管理的背景，以及呢上次跟他闲聊的时候我才知道他超级会用 AI 的，所以当然这个潘布的禅定功夫就我们不需要多去描述，所以今天真的非常棒，就是邀请到潘布。丹姐、多姐来跟我们聊聊，就是在 AI 时代，我们该怎么样去好好的去运用 AI 来帮助我们，但是同时呢，我们也能够好好把心给安下来。好，那我首先呢，先我们来看一下聊天室，看看大家，好，我等下报告一下给看部，就是大家有用过什么 AI 呢？好，ChatGPT、Sumo。啊，大部分 Monica，啊，有人说从没有用 AI，好，Bing 还不会用，好，那谢谢大家，我们先把聊天室关掉，好，那我们欢迎开布，Hello，大家好，主持人好。好，那我们今天虽然那个定义就是我刚刚大概讲一下 AI 时代了，好，那不过我们今天还是从比较轻松一点的小小话题聊起，好，因为我跟看部都觉得有点紧张。好，那我们可能就先围绕看部的一些小故事。那我们知道说看部，原本我们跟看部约好是很早几个月要进行这样直播，但是看部他很忙啊，就是从春天然后到夏天。好，就是被我们的大宝房，就是对课程，大宝房的课程，他一直在进行这些翻译工作。所以我们可能先从请看布来跟我们聊聊，好，在跟这个法王对一起进行为法王进行这个翻译工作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有趣的小故事啦？啊，或者是有些新的经验？是，谢谢这个主持人 Niki，还有网络上大家好。那其实今天大家可以看到我跟主持人背景是一样的，因为我们在同一个地方，这样我可以拍到的。最主要其实当时也非常非常谢谢德嘎的邀请哦，这个
主要当时是说就大家网络上，然后这样子来谈。那特别，那今天还有另外一位这个主要的也感冒了，但还有我们的尊妈雪乐也特别赶到现场。最主要就希望说，大家难得能够碰面的话，就聚在一起。那这也是我最近这几年来一个心得，就是说，不管是 AI 视讯，尤其疫情之后，大家都习惯是要这个叫什么视讯嘛，或者能够网路就网路，就不会碰面。但慢慢因为去年这个我的老师创古人些圆寂了，然后但慢慢才更体会到说，很多时候人跟人碰面的机会其实真的越来越少。所以今天要再次感谢这个主持人，还有感冒的 Coco，还有那个才从尼泊尔赶过来的尊妈雪乐哦，这个怎么讲，就是特别还来到现场啊，来到我们创古文化这个小地方。好，那刚刚主持人问到说，最简单提到对，就是我现在在帮这个法王伽玛巴这个做翻译的工作。那其实大部分我很少会有画面出来，都是声音比较多，所以刚刚主持人说比较紧张，就是因为突然画面被出来，就这样被照到，不知道该怎么办。那简单介绍一下大我房的格玛巴的这个课程，其实最主要是从2020年开始，刚开始其实我也在适应，因为相信大家现在慢慢恢复之后，在疫情前也是上课都是你会真的坐在一位上师的旁边，然后听他看到他的表情、肢体动作来翻译哦，但是从2020年开始，那法王那时候透过网络来教学。刚开始我也在有一个不太适应的状态，因为我只能听到他的声音，当然看到画面，但很多时候人跟人接触的时候，比如说感冒的感觉啊，然后那个脸发红的感觉，还有那个身体其实不舒服，会有一些小动作，那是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的心就反映从我们的肢体语言反映出来哦。总之，从这个课程是2020年开始，然后是为全球的学员线上佛法课程。它有这个春季、夏季跟冬季的课程，那都是2020年的时候开始的。然后，春季乘魔课程主要是对比丘尼，就是当时很多的尼众们都会有这样一个辩经法会。最开始是我记得是讲解脱庄严宝论，不晓得今天在座的朋友有没有当时有听了解脱庄严宝论，然后慢慢后来讲到了这个第八世法王的这个赞文，然后再来还有夏季的课程，那主要是针对寺院的僧众们，因为他们很多时候要修法，很多关于密法的这些内容，所以聚焦是在密教的源流这个部分。那这也就是现在在明天还有接着要上课的，还有大概5堂课，好像还6堂课的这个内容。再来还有一个就是冬季的课程，那主要是刚开始是讲冈波巴四法，然后到现在是讲唯识30颂，主要其实焦点目标都是针对于这个南众的闭关就应该是说辩经辩经的僧众，佛学院是见解的教授，所以在翻译的过程中，除了是变了视讯之外，我觉得几次的翻译让我印象很深刻的，譬如说讲密教源流，但其实是从这个很多原始佛教的这个内容开始来讲解哦。那么，最直接的感受就是，其实才发现以前自己读经读得太少了。这个虽然说在显教有稍微接触一点，但是真正佛经当中，像律典，自己也很少去阅读。但里面有非常非常多这个佛陀还有弟子们，我觉得是比较作为人的一面的这个视角去看整个佛教，还有很多这些人事物，尤其我们常说三宝嘛，佛法僧。那法王在这个课程中，我觉得就特别的从这些角度，从人的角度来看佛陀，还有像大迦舍、阿难尊者，那他的这2大弟子，我最印象深刻的是那时候我在为就是讲到原始佛教阿难的时候，我竟然有翻到一段阿难的故事的时候，我竟然都哭了，因为他在佛陀圆寂之后，那时候僧团还把他就是赶出去，不让他参加那个第一次结集。然后后来他修行之后，终于坐在法座上，然后来讲述他曾经跟佛陀听到的内容。就你会看到，他也有就是很多人性的这一面啊，就是说人性的，你可以说是一种复杂性。就算是阿难这样的一个
高僧大德吧，他也会有这种人际的挑战等等。那当然还有修行的多样性，像阿难尊者，他是常常与人互动的，他很跟人群接触，他陪在佛陀身边。但像大迦叶尊者，他虽然也是僧团里面，但他常常是喜欢独修的，自己一个人修持。所以从古代大师们身上，也让我在这样子过程中看到，哦，本来每个人修行就不太一样哦，都有各自的这样子的可以说挑战哦，等等。所以总之，对，这是简单介绍一下，我在明天也要开始上课，大概是法王为法王翻译课程的一些内容，这样，谢谢。太长了。好，谢谢堪布的分享。是。那所以堪布刚刚谈到就是大量的翻译工作，对，那不管是中文啊、英文、藏文这样子。好，那我比较好奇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那个佛经啊、经典都不太容易，你知道吗？就我们在比如说我们在修持的时候，有时候想说，哎，这个中文是什么意思？我可能要看一下英文版，都会比较容易懂。好，因为它可能不是我们常用的一个常态性比较白话的文字。好，那我比较好奇的是，堪布在做这个翻译工作的时候，我们比如说不管是文字啊，中文、英文、藏文，文字的不同，逻辑的不同，或者是像传统的这些经典，它的一个思维，你要怎么样把它翻译成符合现代人容易理解的思维？这当中有大量的异同，所谓的不同。那堪布是怎么常从这些不同当中去求得这个同，对，然后能够输出让我们小老百姓懂这样子。好，然后比如说比较抽象的概念啊、逻辑啊这些，你要怎么去处理？好，那另外讲就是说，这些翻译工作对您的心智上的锻炼，对您的观察，你觉得这些有什么样的一个特别的锻炼？那是不是你会运用在，也会把这样的心得跟经验运用在生活当中？对，我很谢谢你用这个词，就是异中求同哦，我觉得这是一个蛮重要的部分，然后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它，我觉得它不就只是一个看到我就是语言，听到一个语言换成另外一个语言，但其实，整个过程当中它有很多的文化在里面，还有思维的方式在里面，甚至你在听的过程中，你会有很多时代感觉上有好像时代背景的一个连接啊，一下跑到了印度，然后有的时候房内容突然又跳到了西藏，然后有的时候，但我的背景有时候又有中国佛教的，然后甚至房在课程中有的时候，他上一次讲到大智度论，那大智度论大家很多人应该知道，中文是没有的，对不起，藏文是没有的哈，所以法王特别他自己从中文全部翻成藏文，然后因为主要课程的授课对象是这个僧众们嘛，所以他希望介绍这部论，所以比如说当他翻译过去的时候，我就发现哇，他中文比我还好，因为我发现我是读了藏文，然后他上课我才懂哦，原来大智度论的这一段故事也好，内容是在讲这个，所以其实我老实讲，我觉得法皇他是比我更厉害的这个翻译，因为翻译它真的不就是语言，它有一种你对于这个地方、这个时空背景、文化的一种了解哦，等等，但心量真的心是需要比较开放的。那我其实还在尝试当中，但我觉得有几个心得哦，譬如说，第一个就是，它最重要的是你要不断的在平衡自己，就是平衡传统跟现代。我觉得这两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尤其因为翻译的是古籍，然后很多是古代的一些文献，然后你要让现代人要听得懂，所以你这常常要有一个平衡。那我自己的经验是在这个平衡当中，我会找到一个基础点。那这个基础点通常都是过去这些翻译大师们哦，他们也在每个时代思考，比如说玄奘大师他的五不翻。那他为什么会有五种东西他是不翻的啊？细节就不多讲，比如说咒语，有的咒语不翻等等哦，这样的内容，还有，但也有的时候是像鸠摩罗什，他是比较这位大师，他是比较意译的方式，他是更当时可能就是更白话，让大家更了解，所以其实都有优点哦，就是说你是比较严谨的，还是比较通俗的。所以通常这个就，但我会看去体会这些大师们他们当时是怎么想。
那么再来就是文化，我觉得刚刚提到文化脉络的重要性，就是通常在讲这一篇或者这样的内容的时候，那我会要前后需要花蛮多时间去了解，譬如说大迦叶尊者还有阿难尊者。那我很感谢法王上他的课程，是因为他花很多的时间，他这次参考很多像日本学者啊，还有很多西方学者，甚至是蛮早期几十年前这些著名的学者，他们对于原始佛教的很多的研究啊，就是非常严谨，但他们会很铺陈非常多文化脉络、历史，尤其是历史的背景，当时印度的文化是什么，所以。这样会让我在对于这个人，他会立体起来。就当我提到阿难尊者的时候，我会对他有立体感。那大弟子，然后同样就在他跟佛陀互动的时候，那佛陀也会有一个立体感。他的生活，他当时的食物是什么？当时的地理环境是什么？那其实我们常说，刚刚最开始有提到说的这个三宝嘛，要信仰三宝，或常常要想到三宝。那我觉得这个都是很重要的一些文化脉络的了解哦，你需要去爬书它，去了解它。那你再提到三宝佛陀，然后他所说的法的内容的时候，你会稍微有一点点立体感等等哦。那大概是当然还有提到就是心智的锻炼的部分。那我觉得这个是帮法王翻译是蛮煎熬的一件事情。那我也是。很抱歉，我在座如果有听课，我有的时候翻的实在是不太行。那因为我觉得那是，尤其现在比较不像是很多以前一般性的开示跟翻译了。像很多我记得有几位显教法师听了头几年的课程之后，他们说啊，怎么每天课都像是一篇论文？那就是这样子学术严谨的在翻译。所以我觉得在翻译过程中，我在训练我的耐心还有抗压性。就常常上课前15分钟，突然又传了3张 A4 的内容，然后就说可能会讲这样的内容等等哦，所以就很紧张。那但刚刚就谈到说，所有我刚刚分享这些东西，我自己觉得在生活中是都能够应用的，因为生活层面上我会接触不同层次的人，然后不同背景的朋友，那你会更能够用。这些我从翻译中本来人就是不一样的，然后要互相怎么样帮助互相日常沟通啊，解决问题哦，甚至是在分享佛法上，我觉得也都会帮助我可以从更广的一个视角去跟更多人接触，大概是这个样子。好，好，谢谢堪布的分享。所以刚刚听起来的话，好像是，算是一个蛮大的工程，一个跨维度的嘛。就比如说语言、时空、文化，对，等等，所以是一个多元的一个跨维度的一个工作，巨大量的工作，历史脉络等等。所以我冒昧的、斗胆的问一句。您觉得 AI 可以胜任您的工作吗？完全可以 那我想，这后面我们也还会再谈到这个问题哦，就是怎么样使用这个 AI。刚刚我看很多朋友，你们都有提到什么用那个 Perplexity 啊，或者 ChatGPT 啊，还是什么 DeepMind 啊，还有很多很多这些嘛。那其实我因为翻译过程中，大概很多都尝试过了。然后有一个叫 Claude，它是现在藏文翻译是非常非常的准确度非常的高哦。那对，所以它甚至可以更快速的去了解这个文本的很多的脉络、很多的内容。它可以，你按个钮，有的时候我要翻半个小时东西，它你按个钮，然后它就可以这个10秒钟翻译出来。有时候内心是非常的碰撞，知道吗？怎么会有这样子的东西出来？但我想这，我们藏文是比较后面了，但英文我想很早就有这样子的情况哦，或者说其实现在。就像刚刚说，普及率是非常高啊。这 AI 是他们说是所有的这些科技产品当中发展速度最快，在2个月当中就达到了1亿的用户。它比什么 TikTok 啊，比那个 IG 什么都快，其他都是什么半年、2年、3年才达到这样的数字。所以我觉得这的确是我们每个人要遇到的状况。所以我在斗胆去问一个问题，是是。所以我们还是要互相看一下。
就是有没有可能有一天房就说，哎，那好，我 AI 帮我就好了，看不可以先休息一下这样子。这个情况是有在发生的，但正在发生中是的，吗？是的，所以可能后面我们可以再想，但就是说，现在的情况会是可能就AI 翻译出来，然后但是会给我校对，那对，然后因为甚至 AI 有时候我们现在跟他讲，我请他翻译的时候，我会先列出条件给他，譬如说我会希望他翻译的是普遍华人使用的中文用词，就不会是只是台湾人用的，或者只是某个地区、某个地方用的这种用词。我会跟他说一些条件，然后那因为我使用繁体中文嘛，所以我会跟他说，请你输出繁体中文给我，然后等等等等。那这些条件达到之后，它的准确度现在是很高了，就是我觉得不同的文本大概藏文哦，泛中文90%、95%，有的甚至是比我翻的还好，因为他翻完之后还会解释给我听，他这个句型是什么。所以趁机这有点岔题，不过蛮鼓励很多人多学藏文啊。我的意思说，反而这个时候你有空闲可以去学藏文，因为会一点藏文之后，你会发现 AI 可以再帮助你哦，就是说你懂一点藏文跟懂中文的人，你在这个过程中你可以学到更多的东西，很快速。那就对，讲回来，刚刚访问他会传给我的话，的情况就是，最后你还是会希望有一个人看。那我不知道这种心情最后会变成怎么样，但是他会是你会想要有，因为人的一个特色跟人的一种东西在里面。就像我翻，请 AI 翻得再好，我最后我都会，它既文都翻得非常好，但是你在校对过程中，总是有那5%、10%的东西是你觉得是有人性化的东西。所以在很多现在的 AI 的书籍，其实也在告诉我们，音乐创作者也是啊，或者是现在是建筑很多都是 AI 先设计，3D 图打印都可以之类的。但最后很多这些专门的人都提醒我们，就是说，身为人在使用它的时候，你要有一个很理性的，然后要能够有判断力的去使用它。那我觉得我也在这个过程中，我在不断的跟他这个互动，大概是这样。那如果堪布有一天可以晋升为更资深的管理者，也就是说把这些比较基础的翻译工作外包给 AI 之后，您觉得您会想做点什么其他事吗？可是因为你投入大量的这个翻译工作嘛，就是等于是你的职业这样子。那也就是比如说你有其他相关的更想做的事情。可能我会多花点时间泡杯咖啡啊，看看书啊，开玩笑，没有。其实就像你问这个问题哦，就是说，我还是在这个文本上。那譬如说，创古人不切最近，我们创古寺有一位译者已经翻译，就是创古人不切讲这个帕达邦桑叶哦，就是讲这个定日巴士法，他在定日这个地方讲的法。那我们这位译者已经翻译成中文，我在校对藏中校对。那以前我校对的时候就花很多的时间，就是要改嘛，要思考，然后文法各方面。那现在 AI 你可以给他一段一段之后，他就帮你先修认可能的中文大概是什么。我后来发现，这个速度极快。那我以前可能要花编辑校对的工作，大概要花我大概几个月吧。我速度是慢的，我不是快的翻译。那现在我发现，我多出来时间我在做什么呢？我就更想要去了解这个作者是谁哦，帕当帕桑给。因为你看到坊间现在出很多书，因为仁波切在上课的时候，他其实针对某个教本、某位大师、古代大德的教授的时候，他没有太多时间去琢磨这个人是谁。这位说古代的大师是谁？然后，而这些文献其实很丰富。譬如说，帕达玛桑叶，那么他其实在蒋公堪主任写的知识宝藏里面，那他就有对他很完整的一段他的历史的说明。那蒋公堪主任甚至也对他写了一段赞文哦，等等。但这些文献，你说你请 AI 帮你找，他找不到，他没有办法。但你就会很想了解帕达玛桑叶的时候，那我就可以去，因为我有这些档案或者在哪里，我知道去找到的话，我就可以截录出来。那我还是会做一个动作，我先丢给 AI，你帮我翻译。
那我当然先读过之后，但是它可以翻译准确度很高。那我等于我很快我会花更多的时间，是以前我很想做的，我很想去更了解帕达帕桑给整个人，甚至定日这个地方是哪里，那里的人是怎么样的人，他们当时为什么帕达帕桑给最后会到了定日这个地方为他们说法，那这个跟现代我的连接是什么等等，我就可以找到好多好多以前我没有时间去找的资料哦。那这些是 AI，我发现它做不到，但是它让我有空闲的时间去做的一件事情，就还是在这件事情上来讲，不是泡咖啡跟那个，所以是，这个蛮就是符合 Temple 刚刚提到，就是说最后还是要回到人的精神，所以你最后还是要回归，不管多少文本、多少精致完美的呈现、完美的翻译工作，你最后还是要回到背后那个人的精神。好，那我接下来想请问啊，好，因为我们多少有点就是说。可是我们佛弟子，是对，阿弥陀佛，就，我弟子这样合个掌，大家好，好，请说，就特别看部的学习历程跟成长经验，都是比较接受这种所谓古老的传承的一个训练，但是你又活在当代，有时候我想，比如说你比较外显的生活方式，就是说啊，很会用电脑，很会用3C。然后听说，还说你也会去健身，去健身房录个帖之类的。好，那这个都属于比较当代流行的这种生活方式。那我比较好奇说，这两种方式，两种生活方式在一起的时候，您有体会到这当中，会不会有些冲突，还是它有些相同的地方？那万一如果有些冲突的部分，您又会去怎么调节？对，我觉得这也是一个蛮不容易回答深刻问题，也是传统智慧，还有我们现代生活。那么，尤其大家也不是在僧团里面，是在真正自己的生活里面，还有更复杂的家庭啊、工作要去面对。我觉得真正这种平衡的重要性是很重要的平衡。那不过首先，我觉得我想强调就是说，佛法，我觉得它的核心，它其实是你内在的态度跟一种，就是像人民，就我们现在常常讲的一种觉知哦，你的觉知的力量，这种是真是最重要，它不是外在的形式哦。所以，如果是以这个重点，我觉得抓到的话，我无论是古代还是现代的很多生活方式，关键其实还是回到你自己，能不能够以一个比较觉知的正念的，或者说喜悦的这样的一个智慧哦，来面对。那对啊，你刚刚谈到运动，我确实会比较没有很常见上健身房，然后都是会定期跑步或者走山路啊，还有会做一些核心训练。那这些你可以说都是现代人的一些习惯啊，但我觉得它就是在体现佛法中，对我来讲，它就是一种平衡的一个智慧啊。那讲到这里，也是有一个书，这本书名我就很喜欢，它叫《天生不爱动》。我当时会买，就是因为这本书，它叫《天生不爱动》。然后我跟很多一些不爱动的朋友、不爱运动朋友，跟他介绍这本书的时候，他就会想看哦。但很有意思，他是这个哈佛大学的这个叫进化生物学的教授，叫 Daniel Lieberman，他所写的。因为他是对于人类学还有生物学进行很长的一个研究，他就谈到说人类进化史上的运动的一个模式哦。他说，反正古代人其实，为了生存，它不会过度的消耗体力的，所以现在很多那种过度的运动，在古代人看来，甚至他还研究了一个部落，他就是现在很多这些部落，他能够坐就坐，他就不会要站，他能够走他也不会跑啊。但是问题就像刚刚讲的平衡，你现在是活在现代，现代问题是什么？就是我们缺乏运动的问题。所以因此，我觉得适当运动还是现代很重要的一个平衡跟调节。那刚刚有提到会选择现代运动，我觉得比较实际的考量是，第一个，我现在的环境就是适合这样子的运动，所以每个人的情况都要去看啊。然后，当然现在各种的身体健身方面的它的研究也更精准了，比如说你可以更好的记录啊，改善你身体的一个状况都可以记在，包括戴一个手表啊，这些记都可以记下来。还有社交性，我觉得很重要，就是因为你跟人家互动的机会比较多。
还有就是，大家会比较了解跑步是什么。那你刚刚讲这个，一下就讲禅修这个七支做法或者什么，大家可能不太知道。我的意思是说，至少有一个共通的话题，大家都在可能有一点在做运动，包括现在不是超慢跑嘛，没有，你没有办法大量跑，超慢跑也不错。我对，觉他会有次超慢跑，得，我只要听到那个节奏，我就很想笑。所以，180吗？对，所以180，所以那个我还没有，因为我还有山路可以跑。但我觉得这都是共通的，就是现在你说的这种3C 啊，或者你说网络上其实都有很多这种方式，大家可以去尝试。但重点就是你要自己找到一个平衡哦，就是然后随时要对自己的身心状态有一个觉知觉察。那我想有了这个，不管你做什么运动，我觉得都是蛮好的，对，是。好，谢谢堪布。然后我们可以请现场的朋友，可以跟我们聊聊聊哈。就是，你有运动习惯吗？那您在运动的时候，是非题，是非题，对，你有运动的习惯吗？有的话一，对，没有的话二。OK，好，那我衍生的一个小问题就是。大家放在心里，好，就是说，你在运动的时候，会把这种禅修冥想，对，带入你的运动当中吗？好，因为我大概知道，我们现在大家觉得，刚刚看不讲嘛，天生不爱动，我们可能就用追剧的方式，边跑步来那个，对，cover 一下那个劳动的那种痛苦，对不对？好，但是有可能有些朋友会把这个禅修的意念带进去。看一下大家天生不爱动的情况，这个看书不有名看取到得真吗？好，有看到。两 方在那个互相这个好，哇，谢一半谢。一半。对，差不多所以好。第一个是第一个是什么？我也忘了，有吗？对对有对，运动的。有运动。对，第二个是不运动，有运动的人多一点吧。可能因为现在超慢跑也还是比较方便一点。对。好，谢谢。那我们先关闭一下。好，谢谢大家。好，那我们接下来要进入堪布的另外一个大专场，对，就是它的3C 使用。对，我上次跟堪布试一下，我们先聊一下说，我们可能这次可以聊什么主题，然后就意外发现，哇塞，堪布很会用。AI，对，它有很多使用的心得。那我们可以直接请堪布来，对，随意的聊一下，就是说您大量接触这些3C 的工具啊，对，有什么样的心得？会不会觉得，好像跟我们一样，就是会觉得哦很累，或者说脑袋乱哄哄的，还是怎么样？了解。我觉得我自己吧，3C 使用上比较多的就是叫什么呀？像是弘法跟教学里边啊，比如说翻译，尤其是翻译哦，就是现在啊，比如说 Zoom 啊、视讯啊，然后社群媒体平台，然后等等这些来做。但我自己真的比较少出现在平台，就是说去回应别人啊。但然后还有就是比如说学习和研究上，那我会很常用这个一些这种笔记软体的记录，像台湾的一个叫做创业者吧，他设计了一个叫 Heptabase，那我自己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人听过那个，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笔记软体。那我觉得像我阅读很多电子书的时候，我就会用这样子来做这个记录，它重点是一些白板的模式，然后用一个一个。归纳的想法等等，总之它是我觉得蛮好用的。那当然，日常管理里面会用一些这些工具。那我觉得它帮助我很生活当中很多，尤其我在思考上是有用的。但另一方面，其实就像我们之前谈到的，我觉得它也会带来很多负面的影响，比如说注意力分散。或者说身体疲劳这个部分哦，所以总之我自己现在我就会有一些分享，大家可以有一些这种机制哦，可以控制，比如说我会设定使用的时限或者是次数，比如说我也有这社群媒体啊等等啊，IG 啊、脸书等等，但是我会比如说
每天一早，我可能今天我会记录下来什么是我不要做的事情，其中一个不要做的就是不开脸书，然后第二个事情就是不开 IG，或者是等等，我会告诉自己什么是不要做的。那你会发现你会多出蛮多时间，那或者说设定你可以哪一段时间来使用，那这大家都很常用，但是不要小看这个力量，就是你真的是把它记录下来，就是我自己写下一早写下来，我不用。什么什么什么，那你就真的，你晚上再检查是不是做到。那再来，我觉得就是你在用的时候的，你是不是保持一个正念在使用它，然后一个比较清楚的动机在使用这些东西哦。这也听起来蛮老生常谈哦，但其实真的你会发现，尤其你一早起来有比较强烈的一个善的动机的时候，有时候就是这股。目标或者说一个善的动机，一个好的方向，它其实会帮助你，一天当中很多你的事情啊，它都是变得有意义。然后再来，就像刚刚说，还有就是，其实就是数位断食吧。那有的时候我会很长一段时间都不用某个软体，甚至就把它先删掉，那就不用它。还有我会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会站起来，比如说打电脑。那你就身体的姿势有时候也要自己调整一下，我觉得这些都是蛮重要的，所以大概是这样吧，就3C 的使用上是。好，谢谢看部的分享。我刚刚说那个一大早起来，然后就说我今天不要用脸书。是。我们一般人可能会变成我不要用脸书，我不要用，然后变我要用脸书，我要用脸书，对对对，就是不要想那个大象，然后大象就出现这样子。因为这也是一个习惯。我们常我后来比较就是佛教来讲，他说戒定慧嘛，就是你要先有戒，你要先有对于自己的一些规范。那然后其实在讲那什么刻意练习啊，那个叫什么原原子子习习惯，惯，其实这些书都在谈同样的东西。你得先给自己有一个界限，所以为什么常常我们说闭关要结界？然后我想大家有参加过禅修的，你都知道，你在那个环境里，有时候你就是特别的容易专注举例来说，他们是做了一个研究，他们说很多时候蛮多人，除非你是看影片，但很多人在飞机上啊，就是那种长途飞机上工作效率很高，因为第一个人那边的现在也有网络，但以前网络也不好，也没有网络。他在那段时间当中，又是很安静的，有点是白噪音的感觉，等等，所以他其实能够帮助一个人很好的去禅定。所以大家如果在做静心啊、禅定的时候，其实有时候第一步是你不要做什么，其实心就比较容易静下来。我刚开始也觉得，可能就像你说的，你越不去想它，是不是越多？但是对我来讲，它不是一个想的事情，因为我写下来了，就是我写下来，其实你就把它放。很奇怪，它不在我脑子里，它就放到一边了。但是它会是你的一个 promise，就是说我不做什么的时候，那你慢慢慢慢，你就会去，每天一天、两天、3天之后，你就会养成一种习惯，就是就自然就没有再用它。写下来是蛮，我觉得是蛮有用的一件事。有点像跟自己有一个守约定，对，有一个承诺这是样的，是子。的，是的。对，现在这个光这个界限嗯，戒断这件事情，对现代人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课题。所以《原子习惯》那本书卖得非常好，原因在这里。畅销书是吧？对。好，那所以我们刚好有线上一位朋友 David Chen，是，他刚好延伸看护这个问题，他说。嗯，看部可不可以推荐什么 AI 软体可以闭关的时候用？闭关的时候可能笔记吧，对，做笔记的时候，还是我们都不要？这个，如果是我们闭关老师，我们从我是闭关老师的话，你大概手机都不会有，任何电子产品都不会有。哦，我们闭关中心也是不能上网的。那因为强调闭关，其实你就比较不会用这些东西。我自己是觉得，如果我要去闭关，我真的我会更花时间是听这个看跟听这位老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习惯啊，因为这也是我们闭关老师有特别提醒我们，就是说他其实像这种
当然，一般知识型的内容你会做笔记，但对嘛？你不记你会忘记。但是真正像你谈到运用了闭关这个词，而且我相信今天在座很多都是我们有禅修实修的一些朋友，我们噶举派也注重这个禅修。当禅修真正有经验的一个老师哦，在带你这个禅修的时候，其实你越不记笔记是越好，你是真正用心去听。那所以，像我们闭关老师，他会希望说，这种禅修的课程，尤其闭关，他是不让你拿纸笔的，连纸不要说什么那个叫AI 软体了，你甚至纸笔都不要，你是真的用心去感受。原因是什么？因为禅修它主要在讲的是你的问题，它不是在讲那个知识的东西，它每一个都在讲你。所以你必须要有，就是有一点像翻译，你必须要有一个转化，是说所有这个在讲，譬如说讲到无常啊，无常分为几种，譬如说人的苦好了，生老病死的苦有几种，你不是把它记下来，哦，有四种背下来，它不是那个知识，它是你，因为你有苦，你有生老病死，所以可能老师在讲生老病死的苦的时候，你会想到的是你自身或者你周围的人的生。还有你自身的老，你自身的病跟你自身的苦，然后这个苦你要怎么去啊面对它，怎么样不逃避它等等等等，所以你会花怎么讲？你会蛮静下来去听，然后你这些你如果是这样结合你自身来听的时候，你知道是在讲你的问题的人来听的时候，他的印象就特别的深，你不太容易忘记。那有朋友也开玩笑嘛，他说为什么现在要记笔记，就是为了忘记。意思就是你不要再花你的这个脑子去记东西。的确啊，现在 AI 更厉害，AI 的知识量，我常觉得那种知识型的，甚至哲学性的很多辩论的这些东西，AI 都超强了。就是那些哲学性理路上的东西，你都可以透过 AI 来给你教学。那个你跟 AI 来教学、来学习都很不错，都非常的厉害。那你甚至问他这个宗派的见解，那个宗派的见解，然后呢，什么大师有不同的看法，他有很多时候能够回答得很好。你尤其提供他一些文本之后，但是这跟修心没有太大的关系，它是一个知识上的累积跟了解，但它很重要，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你对于一个名词、一个知识，你对它越透彻不同角度了解之后，其实你会。越熟悉它，越熟悉它，越认识它。那 AI 的互动，你就比较容易去，它也不会烦嘛。有时候老师都会被你问烦，而且语言隔阂，你有时候也没办法问到老师。那所以，AI 是它有这个好处，但是就你刚刚说，就是 David Chen 嘛，对，你听我说闭关能不能用啊？就是因为用闭关这个词，它是跟修行有关，通常是你要用心去听，去感受，而且。尽量是现场，因为现场的老师其实他才能够，而且闭关很多时候重点是生活在一起。那是为什么要生活在一起呢？是因为老师就有机会去观察你，他是能够看到你的生活。然后你比如说你拿菜的时候会不会很急？会不会很急着想要下课？或者听课的时候啊，开始打哈欠，这些都是你的心情的反应哦。那这些其实真正有经验的老师他都在不停的在。观察你，他就可以知道你现在的身心状况大概是什么。所以闭关它是一个，我觉得现在还有活生生有老师，你就认不切也好，很多闭关老师在这样带领。所以如果有机会，那大家真的去尼泊尔也好，我在这样芝麻学乐才刚从尼泊尔回来，真的也很羡慕，也很高兴哦。就是说这种禅修的是必须要，甚至很多时候很生活。那为什么在闭关中心，你说天天他就是只是上课，只是这个，其实也有很多时间是生活，比如说大家一起洗东西啊，大家要一起做生活中食衣住行的生活，但生这个就是从生活中你要看到你的心情跟修行，哎呀，大概是这样，所以在闭关中心基本上也是等着被指出问题哦，被骂这样子，好。好，谢谢堪布。我们可以说，就是要尽量去使用人类的这种感知跟体验的能力嘛，可以这么说吗？可以这么说，对，感知的能力，像有时候我觉得像视讯就会，像我现在也看不到在座的其他200多人，
很抱歉了。请大家跟看护 say 个 hi 好了，按个举手嘛。所以就看到一个对小对手对，这样，Hello Hello Hello。Hello，哇，好快速，不好意对思，对这个没对。有办法真的见到你们。对，那其实就像我一直这是另外岔题哦，就像有时候你想要去帮助一些人，那但你对他如果完全不了解，那其实你是不可能真正知道对方需要什么，但你真正的那个相处的过程中就很重要，你可能的知道大概知道他家庭的背景哦，所以他会有这样的反应，会有这样的痛苦等等，那你才比较有可能帮助到对方。那其实我觉得在另外一个方向，你在一直一位老师的时候，其实也是这样。我们心中，我们很多时候一直的老师是你心中想象的一个老师，他是一个完美的化身，或者他是一个怎么样？但其实很多时候就是生活当中他也吃喝拉撒睡。然后像我们闭关老师，有时候他也是这样走路这样哒哒啦啦，然后身，我常常觉得他怎么衣服都破破烂烂，然后有时候还脏脏的，哦，这个手也脏脏的等等。那他甚至有时候也好像很生气啊，很多这些样子。但是我觉得就是你也要接受他，就是身为一个人，他也有一些他的这种习惯，有一些这些东西，但你如果这些东西不接受，你是没有办法从他身上去体会到他怎么去，他的思想是什么，他的东西是什么。那所以听法这件事情，尤其在闭关修行上来讲，我自己觉得，跟老师的一个互动也是蛮重要的。对，是希望有表达到意思嘛，有点好。所以我们。当初在筹备，对，可能初步跟看部稍微沟通说，哎，我们要做什么样的一个内容的时候，那看部那时候就说，哎，有没有空啊？我们就还是见面，可以见面线那个，不要说好像只是线上这样子，对，所以就是面对面很重要，因为刚刚看部讲嘛，我们现场还有那个其他的这个德国的志工，重感冒中。对对对对对，对，你就可以 get 到他的讯息，就是非常疲累，但是还是很有精神的在这里。OK，对对，好，真的那是很谢谢。对，感谢感谢。那所以我们刚刚讲到，我们来给大家一个 feedback 好了，好，因为我们现在刚那个看部讲到说，哦，你可能会看到你的师长就是的样子，手指头脏脏的，然后。可能会对有些你不喜欢的样子，好，那其实我们现在人啊，因为像什么 APP 软体啊，这些交友软体什么很 common，我们现在好像更多选择会变成说你会会出现一个状况，就是我们会避开我们不喜欢的东西，例如说我们传统上可能没有那么多就我们可能要学习跟人面对面去。相处，然后如果说什么不愉快什么的，你还是或者说可能尴尬，对，就是跟不认识的人刚开始相处很尴尬什么的，就我们可能要去学习去接受这些东西，或是处理。但现在的人好像会比较觉得说，我就避免掉，对，我就不要那个东西。特别是是活在一个比较可能泡高泡度的世界，虚拟世界，因为现在如果更年轻的世代，他们可能更高度的跟虚拟世界的连接会更多。是，我感觉像是一个比较麻木的感觉，会不会？就是说对很多事情没有一种叫什么因为你的感官都比较是封闭的，所以比较会有麻木的这种感觉。那我有个不专业的问题，是是，还 有我们那个空性禅修，对，都跟你说一切都是空，对，所以我就想说，如果我们现在也活在一个这个不是真实的世界，那 what about 如果你是停留在所谓网络虚拟的世界，那也是一个假的世界，是所是以我是，们也在假的世界，那有什么不，就是也是没有什么分别，不是是吗？是是，对，我觉得就像，刚刚我会提到麻木，就是你之前有提到这个问题哦，就是说现在很多这种生活方式或者是科技，它会让我们变得比较，可能会比较麻木，
但我所嗯。谓的这种麻木，是你对于自己内在的一种感受的一种麻木的感觉哦。那我觉得这个如果不了解的话，它会影响到你包括生活的质量，然后当然更影响到我们的修行。那当然你谈到说一切都是虚妄的啊，然后这个等等，但其实你会看到佛陀在一开始他并没有马上就谈到就是所谓的空性这一块，或者说一切是虚幻的。当然那是很重要的一个基础哦，但他更重要最开始是告诉我们说，这个知苦的重要性。知道痛苦的重要性，那所以我想强调"麻木"这个词，也刚好这个内容，我觉得现代社会中最容易就是对于自己的痛苦会变得麻木，我觉得这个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那甚至你因为不肯面对自己的痛苦的这种逃避之后，接着去做的很多东西，它其实都没有办法切中那个要点哦。所以佛法中知苦它是第一步，那。其实讲到苦，它就是一个很真实的感受，甚至你在虚拟社会里，的网络里面，霸凌的情况，那或者说像前阵子，比如说某个人 po 了文，那怎么就一个赞？你内心或者是这种感觉，但其实你在虚拟这个里面，其实现在也很多痛苦，对，它也是会有很多这些东西，我觉得这个都是我们可以修行非常好的一个机会哦。那不只是你说生老病死这一些，但其实生活中很多这些痛苦都是我觉得可以去面对的。但为什么现代人会没有办法，或者说会想一直去逃避去？我觉得有几个原因哦，然后也是我自己有的时候也会变得麻木，因为你对于你自己痛苦一直逃避的时候，其实你也会开始漠视其他人的痛苦，你会不太关心周遭的事情。那我自己会用的几个方式，第一个我觉得，要学习独处是很重要的，就是偶尔你不一定要，所谓的独处不只是你身体的独处哦，而是因为现在是一个充满干扰的一个世界里面，我觉得学习独处它越来越重要，而且这也是修行很重要的一环，因为你如果没有给自己独处的一个时间，其实你没有办法沉淀下来，体会到自己很多你真正内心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你心不安静。你其实没有机会跟时间，甚至大不了就跟自己相处。所以我觉得第一点，大家要如果听完今天大家有一点什么的收获，就是你偶尔你要给自己一段时间是独处的哦。那这也是在佛教当中很重视，像是在这个将功仁波切的知识宝藏啊，还有这个智疑大师，我们中国佛教，他在这个小止观书。还有，如果这个达赖喇嘛尊者有写了，也是出版一本，就是有关止观的书里面，就是谈到心要平静，要止的练习这一块，很重要，就是有几个条件，其中第一个是什么？就是你要有一个静处，啊，你要得到一个你能够安静的一个地方，那就是减少外在干扰环境的这样一个地方。我觉得这样子的话，你会比较能够找到内心的平静。所以最近我小时候，我记得我不是很喜欢回家，因为我觉得那时候刚开始家里还没有学佛的时候，就不是说家里有怎么样啊，就是说我觉得心不定。然后但是后来因为父母亲刚开始学佛，他们做一件事情就是读经。你说哎读经，但他们做的第一件事是读经的时候，他们先把他们的读经的范围先弄得很好。所以我就发现，哦，那个地方是就是比较 free zone 好的，就是那个地方是我不能在那边闹，然后好像到那边就要很安静，然后只要一坐下来，它就可以静下来的这样的一个地方。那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步哦，你需要偶尔还是远离这些东西，你学习独处之后，你才比较有可能去认识到自己这一块。大概是这样。我延伸一个小问好，题，是，对，我我觉看得你比好较，像很想问。我觉得比较吊诡的是说，我们现代人对独处这件事情的认知跟体悟，似乎可能跟堪布您讲的独处的品质是会有落差的。对，因为比较外向上，比如说有很多检居族，他说："哎，我独处很好，我整天在家，就是我很多可以做的事情。"比如看漫画啊，打电动啊，或是我自己看书，对，就好像一个人，我只要一个人，或是我一个人旅行，对，我一个人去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是，
这个也是独处啊，不是吗？但似乎跟堪布宁讲的这个独处的品质，其实应该是很不一样的。对，我想刚刚谈到里面有很重要一点，就是你要减少很多这些干扰，就你在独处的过程中的一个干扰，它是你要减少，这是我觉得是比较重要的。就我们之前好像也是名就什么起来是谁上课很久以前，我翻译有开一个玩笑嘛，他说还是法王，反正就是说现在如果你就算到了喜马拉雅山去禅修，搞不好也没办法禅修很好，因为那边也有网路，所以就是意思。不是独处，不是说特别那个怎么样的环境，而是说现在，你要能够减少干扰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它是比较重要的一点。那因为配合着减少干扰，大家有机会也可以去看刚刚谈到这几本书里面有提到，第二个就是你还要有一个靠近善知识的地方，然后就是你还是要有能够老师有禅修的朋友有这样的一个人的地方，你才比较能够心静下来，你能够问。那再来还有一个，比如说你要降低你的欲望，要知足的心等等等等，所以它还是有一些条件，你还是需要具足的哈。是。好。好，谢谢堪布。有没有几个观众就是朋友有些问题？不过我觉得我们还是把最后一个蛮重要，我们等一下会一起来回答。那我们刚前面讲到说，因为现在 AI 就是可以演化成说，哎，模仿你去世亲人的声音跟影像，甚至说可能像堪布常年这个跟这个创古人迫切。对，相处学习，那创古人且圆寂了。对，我想堪布应该心里面也是，如果在接触 AI，就出现创古人迫切的影像跟声音，然后跟你说话，或者说甚至对你说法。对，因为刚刚也有个朋友问到说，对，如果说这个 AI 机器人菩萨说法，对，您的看法是怎么样？对，我想这里我刚刚也准备了一些相关的一个，很直接来讲，我觉得就是，现在的确有一些软体出来，那譬如说它可以有古代，也是台湾的，好像一位城市设计师开发的哦，他就是说也透过套用 AI 的方式。你可以把你的心情、心得，然后去跟古代的一些大师，那是比较是非佛教的，比如说哲学家，跟他们去做一个对谈，那他们从他们的观点来看你的想法到底是什么之类的。那我自己觉得，这是一个蛮，怎么讲啊，蛮，我会蛮希望的啦，就是说你可以可以在听到或者说是在看到很多这些大师们他们的一些想法，然后他们的一些内容。那甚至像我在翻译的过程中，我会比如说告诉 AI 说，我现在在翻译的这个内容，它是创古人不切所说的一个内容。它甚至有的时候它给出来的翻译，它可以就是比较是创古人不切的一种老人的一个口吻哦。我想随着以后越来越快，很多人不切的这些越来越多的影音或者他们的声音进去的时候，我觉得你会更有机会去怎么讲，去接触、听闻到他们的互动，更多的互动。但我觉得这是一个必然的状况。就像是人们切不在了，我现在会很想读他的书，就是以前我都会觉得他的书籍，我都会觉得啊，反正天天翻译，天天听啊，讲无常讲多了，然后有时候他看着我讲无常，我大家都不觉得他在讲我，那但他现在不在之后，你就会把他以前很多书籍会拿出来去翻翻阅他，你会很珍惜他的这些内容，那所以书籍是一个情况，那创古人也常说，他说。你没有办法亲见到古代的大师，但他的书上师有分很多种嘛，书籍就是一种书籍的文字的一种上师，而且创古人也常说，书籍的上师很好，因为他不会生气哦。这个你多晚去读它，你翻开它，它都没有问题。我觉得 AI 这个部分来讲，
就我现在的互动上，当然他现在没有出现创古人界或者出现谁的这个口吻，目前是没有。但是从一个知识上的一种互动，就像我读书是一样的，我读书我会想读创古人界的书。那如果这个 AI 它的准确性、它的来源是非常正确的时候，所以你还是要有一个理性去判断说它这个来源是不是很正确的，它是不是真的是创古人界所说的话。那这个到达了一个很准确的部分的时候，我自己觉得它会对我很有帮助。它会，因为它会给我及时的一个 feedback，就像我读书是一样的。我从这个书中看到创古人界的话语，那它可以从总集了收集了所有创古人界的这些资讯的内容之后，还比较活生生的跟我互动了。那我觉得这个会是知识性上我觉得会有很快的一个进展，效率也会非常高。那我觉得这个是应该会是很快会出现的。我猜很多老师的责任就是善知识的知识型的佛法教育的很多的责任啊，很多的这些，我觉得 AI 慢慢也能够取代。那其实就像后面有提到一本书叫《AI 启蒙时代》哦，这本书里面他有提到，像美国有一位很出名的大家喜欢的一位老师，现在70多岁了，但是就在20年是吧？对，还是哪一年？就是 ChatGPT 出来的那个时候呢？2022年出来的时候，那他是第一个拥抱的这个软体的。然后他发现以前他花很多时间去改这个卷子，然后但是他现在是 AI 就可以帮他全部的改好，而且能够很好的针对每个学生，他有不同的去 feedback，甚至为这个每一个学生他能够有很好的这个叫做客制化的课程。那我觉得学佛更是需要，我对于一个中观义理的不了解，那不代表旁边的人也不了解。但是如果是 AI 的时候，你跟他互动，你针对这个你的逻辑不了解，你去问他去了解的时候，他会慢慢的越来越帮助你了解某个道理。所以像美国这样一位老师，他心情就很开放，他就是说，他就成为他一个很好的工具哦。所以就省下他很多时间，以前是只是改稿，他现在还是会看稿，但是他花了更多的时间可以去真正跟学生一个互动，然后去跟学生做问答等等。所以我觉得，佛法的教育应该很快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但是讲回来，还是大家是禅修的这一块的时候，像刚刚朋友提到闭关，那个我觉得是 AI 无法取代的，我自己觉得那。因为你还是有一位有正量的上师，他是一位离苦的上师。因为 AI 没有痛苦，那因为 AI 跟我们最大的差别，就先不谈心事这一块，就是它没有感知痛苦的能力。那它能够猜测从你的语言的语境，甚至可以表情扫描猜测你这个人，但是他自己没有知苦的能力的时候，他没有感受，所以他不可能离苦。但是他有离苦的知识，但他没有离苦。有时候讲话在讲我自己，你知道吗？我们学佛学了半天，你知道，就是我们可能累积了很多啊，苦有分几种啊，然后怎么离苦的方式也学了，但是其实，所以为什么回到刚刚的问题，就是说你必须还是要真的面对自己的痛苦，开始知道自己的问题在哪里下手，不然其实我们跟 AI 也没有太大差别，就是听闻很多佛教的知识，你只是更多理解跟知识的累积而已，大概是这样。谢谢看图。谢谢。我观察到一个现象，就是比较麻烦，因为我们人类还是。还是一种比较情感觉的生物吧。对，虽然说我们自己应该大部分人会以为说自己是一个理性，但是具有情感的生物，但脑神经学家告诉我们，其实我们是一个充满感觉的生物，只是带了一点理性的存在。所以我们会发现很多人他其实现在有个现象是，我们会有些人会把情感的需求寄托在AI 身上，例如说他没有办法对周边人有一些 open heart，就是尤其我们现在社会上走嘛，就大家有时候会觉得说，哎，什么不该讲的话不要讲啊，不要说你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什么之类的话，或者你有什么情绪你就一览无余这样子。对，那可能就是到回家的时候，反而是好像你跟机器、跟 Siri、跟什么什么 AI 机器人，
虚拟的世界，你可以 open heart，就是完全很放松的去表达自己真实的感受啊，想讲的话啊，然后对，这个是一个蛮吊诡的现象。那其实说刚刚堪布提到说您是很有智慧在使用 AI，还有成为你的一个学习助理的感觉，对。那但是有可能我们也会有一个现象是我们对比如说假设我看到窗户的不切，有可能会升起。的 AI 哈，有可能会升起一种依赖性，或者是甚至前进性。对，那这个情况的话，就是你有什么见解？这样，对，我觉得你这个问题也是有关现在你说 AI 的真正技术发展到哪里哦，还有就是回到我们自己人性本质。那当然，在座很多都是佛法修行各个层面，然后其实这里也牵涉到一些伦理问题哦。我觉得那。但毕竟，就像是之前说的，他在2个月内就达到了1亿人次哦，就是说现在真的越来越多人会，你只要使用过它，你就知道它有多快。那它快速发展就带来也很多这种我们说的挑战，所以是要面对的。那因为 AI 它不就只是处理你说智能这个部分啊，还有其实很多现在一些人会觉得是比较我们需要更理性去面对，就是它会提供一些情绪的价值。啊，甚至在某些方面，你会发现 AI 好像比我们还更了解我们自己哦。就是 AI 它怎么会更了解？所以这些趋势再加上越来越多人就再来怎么说无法专注散乱的状况，我觉得会沉溺在这种虚拟世界之中，好像会觉得我们慢慢就放弃了自己说独特的感知或者说思考能力。所以的确，我觉得这是大家会忧心的一件事情哦。那。前一阵子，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哲学，它叫做这个哈拉瑞，就是这个耶路撒冷大学的这样一位教授，台湾很出名一本书叫《人类大历史》，那我觉得他就是他写的。那他里面有几个这个深思的一个观点，我想跟大家分享哦。他里面提到就是一个的确，这种面对就是 AI 它是有跟人类建立这个亲密关系的一种能力，那最主要就是 AI 它能够。掌握这个语言，所以可以跟人建立这种亲密的关系。那但是很多时候我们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切记一点，就是 AI 它是没有真正的意识跟感觉的，就像刚刚说，它没有这种知苦的感觉。那虽然它没有这样的意识和感觉，但是如果情感上产生依恋，你就会有一种虚假的这种亲密的关系。那最实际的一个例子，大家可能网络有听过，就是它甚至会因为你的亲密的关系，它会影响你做决策的一个能力。然后就是当时那个微软啊，Google 的工程师，他为了那个 AI，他相信他是一个真的人，他有点建立了，那甚至像是爱上了他，他就愿意他失业，他就不干了，这种状况。那么如果我们连这种事都能够做到，那我觉得 AI 它还能够。促使我们人类做出更多很多以后未来不可思议的行为，我觉得是都有可能的。那更不用说，现在你说在这种社会政治工具，它变成一种政治的工具哦，然后来分化我们的人跟人之间的一个关系，而且 AI 它能够同时间接触是数百万的这样子的人啊。还有一种就是你会觉得 AI 它好像是一个全知的一个顾问，这种都是。我自己在运用过程中，你会有这种感觉，那你好像觉得他是无所不知的。那如果他再配上是创古人界的声音，我大概就要皈依他，你懂吗？就是这种都是在发甚生至的，很有可能你会都会发，很有可能会对，发很生。有你可会能觉得会他发是，生，你说骗知，常会骗知。骗但知一切，很多时候你会问一位格西或问一位精通佛法老师，问他一些佛教理论，可能某一位精通这个论，某一位精通那个论，但是将来这个 AI 是。他是所有论他都懂，他所有这些经教知识型东西他都懂，所以你可能会误以为他是，这就是所谓的一种骗知哦。那但我觉得信任不是建立在这个上面，就像你刚刚谈到的前进心或者信任，我觉得信任对我来讲，我不是因为创古人不切特别有学问，所以我对他有信任。我很多时候反而是因为我知道他老了。的那个时候，我看到他老了，还脚都痛了，他还就是几乎声音都哑了，但还是要走上法座去上课。
他还是为了终身在上课。然后一坐在法座上，他就非常有精神。那个画面我现在都有，就是说他怎么克服他的这个痛苦，他的这些烦恼。所以我觉得信任它不是一种这种知识的一个交流，我觉得是建立在我们共同面对苦难的一种能力。但这个你跟 AI 永远无法培养出来这个东西。虽然好像我给你，你觉得我好像会用 AI，很会用这个，但是真正你说啊，遇到痛苦的时候，不是藏文都会说"滚球松"吗？或者中文会说"我的妈呀"。就是你的痛苦的时候，你都会叫出这句话嘛？但我觉得应该不会，哪一天你遇到一个痛苦的时候，天哪，我的 AI 啊，救命啊！你不会叫 AI，就你真正内心在那个时候，你会叫的，还是你真的觉得你可以帮助你脱离痛苦的这个人哦？所以，就我们有生老病死，所以我们有这种体验痛苦的这个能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 AI 它没有办法理解的。但是，就像刚刚讲，很多老师或者说所谓的知识型的这种角色呢，他是的确是可以被取代的，大概是这样。那我们来请问一下现场的线上的朋友们，我们刚刚看布已经有充分的说明，对，教大家使用，比如如何使用 AI 啊，他会希望 AI 怎么样可以帮助到他佛学佛法上面的学习，好，它的运用，好，刚刚看布都有说了，请问你会考虑使用 AI 工具来帮助你在禅修或是佛法上的学习吗？你觉得你也可以试试看，啊，或是对你会有帮助的。一，对，你认为说，不要不要，先不要好了。二，好，那我们开放一下，请线上朋友给我们做个回馈。一是哪一个？一是可以接受，对，可以用用看。哦，很高哎，很高，以后看不可能可以开一门课，不过刚刚 线您。上课如何使用 AI？您刚刚问这个问题，我这里补充一下，就是我这里刚好看到我有一段，因为为了这一次的问答，还有大家会来这样一个访问嘛，所以我也问了 AI 这个问题，他的回答其实我蛮喜欢的，你们要不要听听看？这是针对刚刚这个，我刚刚讲信任这件事情，就是我不觉得我可以跟你建立信任关系，因为我觉得这跟我的老师是不一样的。然后，因为就像刚刚讲知苦的能力啊这部分，他的回答我觉得非常中肯。他说作为一个 AI，我想说的是，虽然我们 AI 可以提供大量信息和某种程度的情感知识，但我们无法真正体验人类的情感和苦难。我们的存在是为了辅助人类，而不是取代人类。真正的修行、成长和觉悟，他说的我没改，必须来自于你们人类自己的体验和实践修行很重要哦，老师修行。我希望人类能够善用我们这些工具，同时也不要忘记培养和保持你们独特的人性。是刚刚主持人你谈到人性，所以面对他就是刚刚我举了那个耶路撒冷大学哦，人类大历史作者那个哈拉瑞，他就说面对哈拉瑞所描述的那些潜在的风险，但你还是要保持警惕，还有批判性的思考。就变得更为重要。对，我觉得除了是我自己跟 AI 互动，他给了这个答案之外，在有还有一本书叫《AI 启蒙时代》，大家也可以去看哦。那本书就是Link 那个职业社交软体的那个发起人，还有他是最早投资 ChatGPT 的那个人，他也跟 AI 合写了一本书，就是《AI 启蒙时代》。他针对未来跟现在正在进行的这个发展的情况，尤其针对教育界的未来的，还有创作艺术者，他分这几个大章节来看，现在这些人正在使用，不大量的老师在使用 AI，甚至带着学生使用 AI，大量的音乐创作者、美术创作者，他们在使用 AI，但都像我们一样，我们现在学佛的人会说啊，真的吗？我真能够相信他是创古人切，或者是他说出来话是对的吗？或者他会不会影响我翻译我自己独特的这种创作性等等哦？他们都每个人都在面对这个状况，但是这是无法避免的。
这是蛮，大家都必须要去使用的一个东西，是都会接触到的东西。我们只能是，说谢 AI 谢。就是很懂人，所以刚刚的从那个 AI 的回答就是对，非常高明，对不非常对？高明。对，就是让你不要那么担心说你会被取代这样子，是人是还是是，最重要的。是要保持警惕和批判性思考。对，那我最近也读了一本是，哎，那我AI 跟我讲，相关的书，是一个 AI 专家程式家的所写的那个。AI 的底层时代的底层逻辑是，及生成原则，对，因为我也是有点紧张啊。对，那他特别讲到说，其实像使用 AI 的成本会越来越低，对，它是一个很好的工具。是。那事实上，就有点像我们以前的时代在进步，在发明，就发明冰箱、发明洗衣机，然后马车变成汽车，它是让人类的生活省去更多的精力跟时间，对，更便捷嘛，我不用花时间边洗衣服洗半天。对，那问题是省下时间跟精力要干嘛？就是 AI 好像都可以代劳了。对，那这当中这个 AI 专家他的说法是，其实是鼓励我们更有时间去认识自己。是，对，他认讲到识。说 AI 时代你要怎么生存，特别提到说每个人的一个独特性，就是你要去挖掘出你的独特性，比如说认识你自己是可能什么样的人，好，或者说。好多跟佛法会说没有我，对，那我们换个方式说，他说啊，你要能够去多去了解说，哎，你喜欢什么？你的热情在哪里？好，那你比较擅长哪些事情？你什么样的方式会让你觉得比较放松？对，好，之类的，它是就是说，哎，我们这个 AI 工具是在服务我们的，好，让你有更多的机会去深入自己，对。但相对来讲的话，我们也会同时看到说，也是因为这个 AI 时代，我们的讯息量比以前更加的。我们以前讲说什么知识爆炸时代，现在可能已经不是用爆炸来形容了。对，就是我们无意识当中持续一直在吸收一些很碎片化的隐形的资讯。对，因为手机啦，好，这些分布得很快。就算我因为我也刚从尼泊尔回来，就是 even 你在。可能雪山对，都有网路什么的，你都还是可能跟20几年前去尼泊尔的情况完全不一样。对，就是你走到哪边也有网美店啊什么的，你会觉得哎，以前你会觉得想有个比较亲近的地方，现在好像对，还是可以继续延伸你习惯的生活方式跟思维模式这样。对，我觉得这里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你对。提到认识自己，我觉得如果从正面去来看 AI 这个事情，就像那位作者所说的，那我觉得，实际上。因为学佛最重要就是你认识自己，所以那你透过 AI 的互动，当然是佛法上的，甚至很多理路上的很多的思维，那我觉得都可以帮助你，很好的去认识自己。但认识自己，我觉得是蛮后面的一件事情。我觉得认识自己，我觉得这也是那本书中提到，就是说，你要先能够提出好的问题是很重要的。学佛的时候，那你要提出好的问题，甚至发现自己的问题在哪里。那你提出好的问题，但现在很多时候佛法上很多的东西，你很多时候老师要学生发问，问不太出太多好的问题。一种是自己实修上是你没经验，这是另外一个；另外一个是你根本没搞懂这个理路到底是什么，可能是语言问题，包括不只是藏文的翻译的语言问题，甚至很多中文的佛法的东西，它是在文言文里面。你搞不好那个中文你读半天你都读不太懂，因为那是古代的用词。但是 AI 它可以很好的先帮助你了解，比如说举例来说，空性，好的，简单这个空性这个词，它到底它的语言是什么？它最开始是怎么使用这个词的？然后你会很快速的一个，这不对我来讲，这比较不是碎片化的资讯了。碎片化是那种你不断的滑手机给你很多东西，你是针对一个主题，它会帮助你很快速了解这个问题。以前我就发现，我很多同学他诶好厉害，他上课他就能够提出问老师很好的问题，然后但那个来自于他大量的阅读跟思维，他可能读的真的比我多，所以他知道另外一个人是怎么说，或者在知识方面，他知道那个怎么说什么，他就想听听老师您的看法是什么。
但我们现在很多人是很懒，根本那个都没有，所以你也问不出关于这个东西的问题。所以，它这个在实际使用 AI，我觉得第一点你必须要专注，它可以帮助你提出最好的这个问题。它里面提到说，因为 AI 的输出的质量很大程度取决于你输入的质量，所以你对于有这种就是佛法知识性上的东西，我觉得非常非常有用，甚至你对于无常。你想要去了解的时候，它都可以在文字上帮助你去更加了解。那当然最重要就是你这些知识有了之后，你就可以重点还是要转化为行动，就你真正自己去生活中去实践，还是这样。就所谓那种所谓批判性的思维是，的培养是相对重要。对。人家恰巧好像大家都在讲说啊，台湾的教育啊，我们都比较没有去培养这一块，因为填空题啊、是非题啊这样。我觉得 AI 他们的那本书中有谈到，就是在很多其实美国很多穷乡僻野、很多贫穷地区的这些学生那其实他们也开始提供这种方式哦。那么其实整个的学习进速度是非常的快，而且是进步非常的好的。所以的确，我觉得 AI 它有它正面的地方。好，所以刚有，其实有线上很是，多朋友有一些问题，那但是我想看部大部分都已经回答了，好，包括说实际如何用在实际的佛法修行中啊，然后 AI 有没有办法回答这个禅修中遇到的问题啦、啊，或者是说如果教 AI 具有同理心啊，它是不是会让人相信它有同理心之类的？对，那刚刚看部刚应大该都概有有，涵盖过是。这个对这几个问题的范围。那有一个的话是说，哎，看部有用短视频吗？你会你说滑？滑吗？会啊，会，尤其对。好笑的那个，简直是滑一个笑半天，然后就不停的笑，太好笑了。OK，好，现在那个用短视频，好像听说会养成那个爆米花脑，怕哦，空 brain，就是已是，经习惯1分钟要有个爆点。对，会，所以我就要写下来说这个不要，今不天不用，要用，今对天不要滑这样子。对对。OK，好，好，那我们最后现在时间来到8:52了，然后刚好我的荧幕可能随时会断线，因为笔电没电了。好，那我们最后还是开放一些对现场的朋友，就最后几个问题，我们尽量请看部，对，就是让他撑到最后1分钟。好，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我自己要问哦。好，我好看一像有，下，是下好面，像有，有一位举手。哦，请问看部刚说的电子书笔记软体是什么？可以问 AI 吗？我可以打给你，不是打字，打字给你好了，OK，打字。等一下吗？Heptapase 是一个台湾年轻人在美国创业开发的，还蛮好用的，很多大家如果在用 Notion 也可以用，那都可以。那还有问题吗？如果没有的话，就主持人使用一下特权。是，好，哎，是不是有问题？我看一下。没有吗？哦，您知道大宝房对 AI 的看法？哎，这个前面有讲过。大概有，就是都有在使用。都在使用。可以的。好，那我最后想要请教堪布一个问题，也是当一个结论。对，现代人的这种身心压力都很巨大。那不管是面对现实生活中的情况，或是个人成长，
我们在关照内心的过程，一定会遇到一些难以负荷的状态。那请问堪布是用什么样的态度跟方法来面对处理？好，比如说会有什么样的心态，然后会付出什么样的行动？其实，我自己也发现，就尤其在那个疫情的时候，我大概有轻微的焦虑跟忧郁了，怎么说？就是那个时候大家被关起来嘛，也被关起来的那个时候，你会甚至会不停的滑手机啊或什么这种，那我自己这时候你会更发现，就是佛法修心的这种力量，或者你说禅修力量也好，修心的力量也好，那我自己会用的一个方式就是，其实很多时候你的压力是它是累积而成的。那也回到我们最开始，就是累积到最后就不想看它了，或者说你就用一些你觉得常用的方式去逃避它，所以我还是得回到第一个功课，就是你到底在痛苦什么？所以你到底在焦虑的来源大概是什么？那这不就是简简单单的问哦？我常常觉得说修行你要蛮严以律己的哦，就是说，我常常说藏传密法不是有习僧怀诸吗？我们常说习法要对自己，诸法好像都对别人，但我觉得真正这个诸法你是要对自己，要对自己是非常的严厉哦。所以换句话，我自己就会把自己很多的问题我都会写下来，那包括身心上的这个问题。我的烦恼大概是什么？像压力来源不外乎你说是工作上，或者是财务上，或者说是人际关系上，我真的家庭出了一些什么问题，或是病痛上。其实很特别一点，就是你写下来的时候，好，我就是有这8个焦虑来源。那你其实你第一个你写下来的时候，他的感受就已经不一样了，他好像被探照灯照出来是一样的。那大家可以试试看，就你静下来，你写下来，我到底在焦虑什么？那不要小看这个工作，那知苦真的这是第一个。那你写下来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可以帮助你追踪，因为以前就是想我大概烦的是这个，我痛苦是这个，但其实问题慢慢就被你遗忘了，或者被你滑手机那个爆米花爆太多，你就忘记了它是什么了。那但你写下来的时候，你会告诉你自己。哦，生老病死一定得面对，或者说，当然，大家生活中一定有很多各种东西，一定有面得面对。那他就养成我一个追踪的习惯。那追踪习惯之后，很多时候你会发现，再一个重点就是，其实很多这些压力来源，它是来自于你心里的放不下，或者是你的编剧把它一件小事变大。很多时候，大部分80%、90%都是这个状况。我发现还蛮有意思的，就是你不必担心事情，担心的要死。然后虽然事实发生是这样，但被你扩大。但你写下来的第一步，第二步你要知道它是你内心的，可能是一个投射哦。所以这个记录下来之后，然后你每天持续追踪，你会从内心上去改变自己。那其实这是最古老、最古老的修心的一个练习。大家如果有听过，就是黑石子、白石子的练习。那其实这在佛法、佛经里面有一个叫优波橘多这个尊者，然后公元3世纪吧，他就是佛陀圆寂之后，不是有护法藏师嘛，就一代一代的大师，他传到第4代，这也叫优波橘多。他很著名的公案里面，就是他每天的练习，就是他会，当然没有纸笔那时候写了，但是他会把他的就是他升起了什么不好的念头，他单要念他一是哦，这是负面念头，一个黑石子。然后呢，他如果今天升起了哎善念或者一个慈悲的念头，他是一个白石子。那他真的就是这样，每天黑石子、白石子、黑石子、白石子。然后就是公案历史上就说他是一位很了不起的大师，他慢慢最后都是只是白石子等等哦。所以，我觉得就是压力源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那修心的教法，当然还有禅修的方式都非常好，所以大家可以德嘎的课多上，还有那个开心禅记得要报名哦。那我以前跟明就人们去学过，真的是我觉得非常受用，加油！好，那因为我们现在时间也进入就是尾声了，是。然后非常各位，非常谢谢各位线上朋友的参与以及提问。
好，因为我们最后两个问题没有办法。好，那还是可以快速回答。好，这 个一感分觉钟。有点，就是说，看目前可以使用，该使用社群媒体多久？您觉得呢？那您觉得透过 AI 会不会学佛法的人增多？我觉得都不会。对，控制时间你自己安排哦。这个，但最开始就是不要用，短期的不要用，就是一天什么时间不用，而不是问自己什么时间用。我觉得这要反过来问，就像很多人说，每天我要代办事项先写了很多，但其实你一天要先记说你不做什么事情，在座可能很多人都知道，重点是长期。然后我觉得 AI 出现会不会学佛的人多？我觉得不会，觉得不会，还是要有，可能要靠大家已经学佛的朋友，你自己多好好修行，你改变了自己哦，你周围的人就会觉得说，哎，你变得不错，然后你是什么帮助你离苦的，然后你自己的修行就会感染周围的人，会对于佛法有些好感，对，有些兴趣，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好，那谢谢，对，谢谢谢谢。线上各位的朋友参与，然后谢谢堪布，以及谢谢我们德格的志工，感恩，那个惠宝师兄可以这样讲吗？就是他说，谢谢堪布，就是今天的哦，谢内谢容你非常们受用，有看到你们的留言，谢谢谢谢好，那我，Thank 们今 you。天就。我们的这期禅修现场，大家喜欢吗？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赶快帮我们留言一下，我们下次还可以很快再请到堪布来我们的禅修现场。谢你谢，要多按加一加一加一，然希望后对大把这家有个用。feedback 给堪布，他就不得不来了。谢谢大家，辛苦你好，们谢了，谢，辛苦，谢谢大谢家。谢。